新冠后反复咳嗽，记好一招来调理，止咳又化痰。咳嗽反复不见好呢，记好这一个便宜药，因为利润低，药店呢一般不会主动推荐。最近感染新冠的人呢又越来越多了，很多朋友大都是反复咳嗽，吃了一堆的止咳药、消炎药，但是10多天了都没好。其实呢，药不在多，关键在于对症。可以参考姜胆咳喘片来对症调理，它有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的作用。它是由猪胆粉、乌梅肉、干姜等多种药材组成的。像有些朋友在流感后出现的反复咳嗽、咳痰，或者是呢像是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引起的顽固性咳嗽、咳喘，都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对症调理试一试。